看到江西那边洪水已经快没过那个房子的窗户了，就觉得已经挺深的了，然后就特别担心他们，水又深又急的这种情况，就想着能不能给他们送去一些帮助。因为自己也是消防员，平时出警救人，也面临很多危险，比较感同身受这种，想为他们做点什么。希望他们在工作或者就是救人当中，能注意自己的安全，先保证自己的安全，科学去施救，让他们都安全一点。